下面我们讲一下，然后这个燃气冰箱的使用方法。首先确定气源，液化石油气 （LPG）。然后再需要一个19的扳手，然后减压阀是2.8兆千帕，然后一台燃气冰箱。首先需要把减压阀连到气源上，然后把冰箱转一圈，连接好气嘴，然后用扳手紧固一下。现在准备工作已经全部完成，然后下面我们点火视频。首先需要把那个温控器调到最小，调到0。调的过程中会听到“梆”一下，然后这就可以确定了。然后打开气源。把气瓶打开，然后摁住安全阀，大约摁个8秒钟左右，然后摁打火机儿，这样后面点火了，看指针儿，然后到绿色区域之后，然后再松开安全阀，然后这整个点火过程，可以看到燃气正在燃烧。